像刚刚提过的那个就是档案的读取部分，那我们刚刚是把输入部分，在读取的方式读到那个我们的就是 Python 里面。那另外我们请各位改一下，从那个云端上面哈，就是在云端白板的底下，我这边有一个 member.tst， 如果这个 member.tst 哈，我希望把它怎么样，把它读到我们 Python 里面做处理。那这地方怎么做？第一个，当然因为它现在在云端上面，那 Google 网它提供几个模式，第一个你可以把它什么下载，或者未来你可以把它发布。不过呢，如果你今天要发布的话，这个也是我们后面讲的，就是说你要怎么去读取网络资料。读取网络资料呢，其实有点类似读取档案，只是说读取档案是在我们电脑里面，但是读取网络资料是在网络上，在 server 上面，在云端上面。这个也许后面会再提到，你会发现它这边也可以发布到网络里面。如果你这个档你要让它在网络上可以被存取，你可以发布。它会自动怎么样帮你产生一个连结啊，这个连结就是它网络上的位置哦。好 ,OK, 所以以后你可以善用云端硬碟帮你发布位置。如果说未来 Python 哦它要读满某个档案，那你可以先放云端，然后发布，把这个网址告诉它，或者写在程式里面，它就可以读取得到。所以它要每天 update 的话，你就一直 update 这个档，那它那边就会马上 update 了。那不是很简单吗？齁 ,OK, 齁，所以这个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。那后面我们还会再讲到有关那个网络部分，不过我们现在先讲档案，所以呢在还没讲网络之前，我们先把它下载成什么，这边很多格式嘛，那哪一个格式比较好读取呢？其实还是用纯文字档，所以请各位怎么样帮我把这个档呢按下那个纯文字档，把这个档呢先下载下来。那下载下来的话呢，这边我已经下载了，你会发现在下方就会看到一个 member.tht，那我们把它点击开来，在资料当中显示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member 点，member 哈，打开来，它就是一个这个纯文字的档案。那可是呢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，请你帮我把这个档案呢读取到我们的 Python 里面，要怎么做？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如果说要指这边有几个栏啊，一编号。姓名、生日、血型、手机。那第二个问题说，如果我可以读取进来，但是我只希望取得我需要那两个栏位，姓名跟手机就好了，其他栏位不要。那你要怎么样刚好读两个栏位？好 ，OK。那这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先找到啊，这个档我是放在云端白板，所以你们只要找到云端白板底下这边有一个 member，OK。那另外的话呢，我先 demo 一下啦，反正做完之后其实程式非常短，就是一行两行，然后再切三行四行，四行之后的话呢，我把它 print 给各位看一下，你会发现读取档案非常的简单，就这样就读完了。那如果你要只读其中两个的话，可能要多一行，所以如果你要只读什么，假设我 demo 一下，这个是只读两栏，姓名跟电话，而且我不要这么多，我只要前面的十个人就好了。我只要前面十个人，前面十个人，再加手机 ，OK， 那就可以用这样。程式非常短，你会发现就是这几个。那怎么做基本上呢，第一个啦当然我们如果说有几个方法，我刚刚下载的东西，如果说要把它放到那个我们的，因为刚刚 ch.tsd 是在根目底下，那如果说了有几种做法，一个是我直接把这个搬到根目底下，那特别说 Eclipse 有资源拖拉放OK， 所以你可以拖拉，然后在 src 上放开，它就怎么样，直接帮你把这个档案丢在这里 OK， 有没有？所以呢，以后呢，如果你有外部一些档案，拖拉放开就好了那再来的话就是 F open 的话你就跟他讲说我的那个档案是在哪里呢，在 member， 然后我的读取模式是在什么，在那个用 R 然后把它 read line， 也许这边的话你第一阶段也许就是三行，所以这三行非常重要，先把它确定有没有读进来。那我把它读进来的话，我把它放在一个名称叫 list 一好了我就把它丢进来。那这个时候你可以试试看print 它，看看有没有读进来read lines。那为什么 realize？ 因为它刚刚
不是只有一行哦，因为刚刚乘积是只有一行，所以我们用 read line。那这个地方因为很多行，所以就 read line 加 s， 好 read line 有没有 ？OK 哈、哦。那我们试一下啊、哦，不过执行的话，你会发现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就是我们之前遇到一样的问题，我特别强调说，微软跟其他的跟其他人就是不一样，哪里不一样呢？你会发现点下去，它这一行我挂掉，为什么？它底下跟你讲说 Unicode 哈、哦、Decoder L， 他说，哎，我要用那个 Unicode 哈、哦，我要帮你去读取了发生那个什么编码方式错误，哎，那为什么编码方式错误啊？我们可以看一下。这个地方主要是什么呢？主要是这个档打开来，那我怎么知道这个档到底是用哪一种编码方式哦？其实教各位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这个方法以后也会用到，因为不管是Python 也好了，以前 PHP、Java 这些任何东西，它其实都会有遇到类似的问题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是用记事本去转出的话，哦、那它有可能或者跟这样，如果你是用记事本哦。编辑的话，它会预设的编码方式是这个，叫 ANSI， 那实际上就是刚刚我们看到的 CP950。那因为我们现在的编辑环境是在那个微软的 Windows， 所以它预设的就是一定要用这个，所以我们之前是没有讲编码方式，那主要是因为预设就用这种模式啦齁。所以呢，如果说你今天不希望说呢，它有编码失败的话，第一个方法就是什么，你可以把它转成什么，转成 ANSI， 然后储存，你再让它读取的话，就不会有那个读取失败的问题哦。OK， 那我把它先储存一，先用我用这个原来的档件，我用这个啊，把它打开，好、哦，然后好这个好、哦，然后把它另存新档。方法一，你把它另存，不要用 UTF8， 把它改成 ANSI， 储存。取代吗？是 ，OK， 好，因为在微软环境，所以我把它改成预设的 ANSI， 好，然后再把什么这个档重新再拖拉，然后把它取代掉，因为我刚刚的档案是在这边，然后把它丢过来，好，然后取代盖过去，好，再读取一下 ，OK， 好，直接执行看一下 O 不 OK？ 哎，这个时候的话，你会发现刚刚的问题就没有发生了，有没有 ？OK。但是如果说哈，假如我们第一个方法，你想说老师，那可是每次都要改这个编码，那如果以后如果从那个网络上下载的都是 UTF8， 我难道每次都要修改吗？我可不可以不要改？其实如果不改，好吧，我再把它改回 UTF8 储存的话，方法二，如果你不修改它的格式的话，我把它再丢回去啊，那一样啊，它执行一定会是那个什么这个错误。如果你不去修改它的编码方式存档的话，那你很简单，你有第二个方法。如果你不改那边的话，你可以改哪里？改这边，逗点。跟他讲说什么呢？哦，我的编码方式哦，来源是 UTF8， 我跟他讲一下哦，你以后编码就用 UTF， 你不要用那个内建的那个 CP950 来帮我编码，但帮我解码哦，而且不会错了啊。可是你要怎么跟他讲哦？这边的话有个参数名称叫 encoding。encoding， 哎，那它会自动会出现 encoding 哈、哦，或者可能也不难 ，encoding 就是帮我编码的方式啊，哈、哦，编码方式等于后面的话一定是双引号，然后你跟他讲说，哦，我这个编码方式叫 UTF8， 你就打一个 UTF 一杠 UTF8 这样子，那这个 UTF8 就跟你刚刚我们那个你们另存新档有看到的这个 UTF8 打的一样啊，你。大小写我不确定是不是有没有差啦，我都打大写 ,UTF8, 哎，就这几个字。好、哦、你就跟他讲说噢、哦、,encoding 哦就是要用 UTF8, OK。好啊，这样的话呢，如果我刚刚没有特别去修改它，那它 O 不 OK 呢，试一下、哦、来执行。OK。哎，这个时候他又读到了。有没有 ?OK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请各位先试一下哦，先把那个我们刚刚的讲的那个 member 下载。好，然后呢，并且放到这里面之前呢，两个方法，要不就你改它的编码方式，要不就是加一个 encoding 等于 UTF8、哦、啊，我们已经把它读进来了。
不过读进来之后还有一个问题，要怎么样去取得它的所有资料，并且把它秀在下面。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。